百年湾仔地标英国菜之重生。这栋典型的广州骑楼式建筑物见证着湾仔超过120年的变迁。在2003年，这里还被市建局收购重建。活化后的和昌大厦只是留下楼顶和门口这几粒字。间档铺就搬了去隔离街了，最近就连进驻了6年的 DuPont 都换新形象和新班底。唯一没变的就是还坚持卖英国菜。新上场的还有来自英国的大厨阿 Tom， 他在26岁那阵就拎到米芝莲两星，今次他想带给大家耳目一新的感觉，好像上一楼那样，无论是搭 lift 定行楼梯，第一眼就会见到幅植物墙，种了有成几百盆小盆栽的。上埋二楼呢，设计够简约，开放式厨房还可以拉近和客人的距离。阿 Tom 一直坚持要用最新鲜的食材，会在天台农场种蔬果，再加啲创意炮制出摩登英国菜。好像呢味菜咁啊，就是用薄荷油慢煮而成，够晒 fresh 啊。五花腩呢，其实是法国乳猪嚟，在调味水度浸一日，再慢煮12个钟，少啲功夫都唔得噶。甜品都好有睇头，液态啖士多啤梨雪花，加埋15种食材整成嘅奶冻，啖啖都唔同味。嚟多杯用自家种香草调配嘅 cocktail， 喺呢个咁特别嘅阳台坐低，静静地咁欣赏下湾仔嘅景色，都唔错啊。